在香港机场居然可以直接坐船入境大陆，不需要入境香港再出香港，不需要自己去拿行李过关。今天的视频保姆级教你怎么从香港机场坐船回大陆。飞出带你游世界，飞出带你游世界。Hello， 飞叔在香港。一般我们在香港经常都是坐地铁，或者是直接就是坐巴士过关。那今天我来试试一下坐船怎么过关。下了飞机往这边出去是那个入境的，但是我们千万千万不能入境香港，而是找到这个转机柜台12这里，然后在这边有很大的休息区，这边是可以办那个转船的。那我之前已经是在淘宝订了票，280块，好像实际是260吧，我没记错的话。因为我是提前在淘宝弄好了，所以我就觉得说应该方便好一些。然后找到这个台，内地澳门快船在这里。然后平时我们可以在这里买船票，或者是买好的话就直接给他那个订单号就可以了。去内地有这些站点跟时间，不过有几个还没有开通。然后我刚才是投运了两件行李，他两件行李的话在这里是直接排给他撕了，他去帮我们拿行李。然后第一件行李是免费，刚才那个价格280，然后第二件行李是加收一件60港币。这里有很多休息区，而且有那个充电的，我找个位置坐一下吧。然后在这个买票柜台这边拐过来就是登船的口了，提前半个小时入闸。我是17:30那一班，17点就可以入闸了。坐船一般要在飞机落地后提前90分钟。它其实有一个要等很久的原因，就是因为那个行李。不过想想也是，你看一下它那个行李，基本又是要等整个飞机的人都拿完了，剩下的那些他才会去对，然后再拿过来吧。然后现在是下到地面过来这边，再坐地铁。北京，请小心上车。到海天客运码头，请紧握扶手。前往海天客运码头，请沿途紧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during the whole journey。所有乘搭快船前往内地及澳门的旅客，请于此站下车。右边直走上去，然后这边随处都有那个洗手间，这里还有一个兑换钱币的点，不过肯定汇率是很一般了。来了之后他有去不同城市的那个口，那我去的是深圳石口，这个是最近的，应该半小时就到。回国是要填写这个海关码，柜台这里有二维码可以扫了先填写，不过床上倒是也有工作人员拿着二维码可以扫，时间差不多就可以查票登船了。这个船还是挺大的，进来之后按座位坐好，号码是在凳子背后小小一个，一开始都很难察觉得到，人还是挺多的。哦，终于开了，迟了10分钟，说是因为掉行李慢。船开得挺稳的，而且时间比较短，全程就30分钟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
到了，下船了。迅龙四号，沿着标识直走就行。上了二楼，这里提醒需要有海关二维码才能通关。到了海关大厅就直接通关就行了，然后再下一楼去拿行李。整个过程不需要进出香港，到这里已经是入境大陆了。这边就是从香港机场转运过来的行李，它是直接装进这种铁皮柜，整柜又上下船的。这个是我的两件行李。那就到这里咯，麻烦关注我，点个赞，谢谢。